最近在抖音发现页，一妹儿突然看到了这样一个功能，查看抖音热搜吧。在热搜板块，原先的板块名称由热搜内容变为抖音热搜，热搜的词语内容也由单纯的话题挑战变成了热词搜索。重点来了，点击查看热搜吧，还能看到最新的抖音热搜榜单数据。从这张榜单可以看到目前抖音上的热度趋势，从挑战赛到关键词到歌曲，内容可谓包罗万象。单击任意一个热搜，则跳转回发现页面，并按照相关内容搜索，帮助用户节省了通过虚拟键盘输入关键词的步骤。在截至昨晚22点的更新内容中，易妹儿选取了排在前五位的热搜词，根据这些热词，易妹儿搜出了如下内容：一、求你别用慢动作了。在这个热搜词下，关联度最高的是“请求你别用慢动作了”。景挑战赛，用户通过慢镜头记录下人物表情尴尬和狰狞的瞬间，充满趣味性，吸引了大量用户们参与挑战。二、我已经爱上你与热词，我已经爱上你关联度最高的信息是抖音上一首标名为《我已经爱上你》的歌曲，因为曲调忧伤，歌词感人，戳中了很多用户的内心，被大家热搜。三、照片和本人不像。四、朴有天入驻抖音舞1001夜迪丽热巴。在搜索框中输入关键词时，系统按照匹配度最高的内容，按照音乐挑战赛视频的先后顺序展示，用户体验感优化。在抖音热搜榜上线之前，用户虽然可以在搜索栏中根据需要搜索到相关视频和音乐等信息，但想要通过抖音知道其他人都在关心什么，只能通过刷首页推荐流被动的获取热点，和通过发现页的热门话题查看当下抖音上最新的流行趋势和玩法。很显然，在这种方式下，用户无法拥有获取信息的主动权。在信息爆炸的互联网环境下，错过热词会让人有跟不上流行的感觉。对于热搜本身而言，它是统计了用户搜索、关注、浏览、点赞、转发、评论等数据后，通过算法处理推送关注度、搜索量最高的新词，它是当下实时热点最具时效性的反馈，也是短时间内获取热点的便捷通道。很多人在打开软件时，习惯先看热搜，了解当下有哪些新闻、热点、大事。对于以算法著称的头条系产品而言，此次抖音热搜榜的上线，无疑增加了用户的体验感。流量导向明显，热词具有一定导向性，因为排名的原因，越靠前的搜索关键词越容易吸引别人的注意力。对热搜榜的忠实用户来说，他们喜欢追潮流，了解流行趋势，并通过这种方式满足自己的社交需求。对达人来说，了解用户的搜索习惯可以帮助自己增加内容创作的选题，蹭热度来获得更好的推荐量和点赞数，增加视频的曝光率。对品牌主来说，他们可以通过创造热搜或者借鉴热搜词语达到品牌宣传的目的。抖音热搜榜的上线，让抖音发现页面内容变得更加丰富，这也对兼具公共属性和商业性质的抖音提出了新的挑战。如果只是一味的迎合用户和商业需求，则会让热搜词失去它原有的价值。拥有庞大的日活用户量后，抖音已成为公认的流量洼地。在这种优势下，社会责任和企业担当也更应该被抖音重视起来。以平台的价值观引导用户欣赏更优质的内容，才是伴随用户成长。头条亦是专注于今日头条全域营销的智能投放平台，致力于为流量主和品牌主提供全方位服务。平台已入驻头条号超过4万个，同时头条亦深踏抖音商业化创意和信息流广告服务，是今日头条深度合作伙伴。和抖音认证专属服务商已经成功帮助上千家品牌主实现官方认证。头条亦头条全域营销专家咨询热线0106521218，邮箱 hezuo@touteaoeasy.cn。